约会翻车日记，想象中的约会。现实中的约会。那你马上也成为我周天的合法丈夫了。昨天鸡是有的包下来，看这个鸡窝都是为你给你包下来的。对我包。今天红烧，明天鸡窝。继续。睡吧，睡吧。哎呀，停停停！我终于知道了，我是为什么大半夜睡不着。哼。这不是被打，还好被伤袭。自然这是个格斗戏吧？我感觉天天被周天打。哎。你当然回家，各回各家。有两个特别仗义的，就是走着就走掉了。